大家好，我是可江妈妈，欢迎来到我的频道。西红柿买回来别再直接放冰箱啦，学会这样保存，放1个月照样依然保持鲜甜多汁，不腐烂。西红柿它是我们日常生活中常见的一种蔬菜，它不仅可以当成美味的水果，还可以做出美味的西红柿炒蛋、西红柿鸡蛋汤，清爽又可口。西红柿它富含维生素 C 和番茄红素，有利于健康和美容，是一种很多人都喜爱的食材，尤其是老年人或者是小朋友，营养又开胃，还有助于消化。但西红柿也有一个缺点，它就是容易腐烂，不易保存。如果买回来保存得不妥当，就很快变软，外表看起来没什么变化，但是里面开始变质、发霉、变水样，不仅会造成浪费，还影响卫生和食品安全。那么我们该怎么样才能让西红柿长久地保持鲜甜多汁？今天就教大家一个简单又有效的方法，能够让西红柿可以保持30天不腐烂，保持鲜甜多汁的口感和营养价值。做法非常的简单，有手就会，大家一起跟着视频来看看到底是什么神奇的方法吧。第一个方法，很多人的做法就是不做任何措施，把买回来的西红柿连包装袋一起直接扔进冰箱里面。其实这样是不对的，这样的西红柿很容易滋生细菌和受到冰箱异味的影响，特别快腐烂变质。正确的储存方法，我们可以将买回来的西红柿先用纸巾将表面的水分或者是杂质给它擦干净，然后准备干净的保鲜袋，最好是可以有密封条的，将西红柿全部放进这个密封袋里面去，将里面的空气给它挤出来，然后把袋口给它封起来，这样就可以将西红柿和外面的空气隔绝。封好之后，我们可以直接将它放在通风透气的地方，比如厨房专门放蔬菜的架子上，或者是阳台阴凉处。这样放的西红柿可以保持西红柿的适宜温度，能够有效的避免受到高温或者低温的影响。这种方法是利用了保鲜袋的密封性，还可以有效的隔绝外界的污染和细菌，导致西红柿不容易变质和腐烂，长久依然保持新鲜的作用。第二个方法，我们首先要准备的是小苏打。小苏打就是这种食用小苏打就可以了，2块钱就能买一大包的那种。小苏打在我们厨房里可是有大作用的，它可以用来清洁厨房卫生，还可以用来做面食、饼干、烘焙或者是糕点。放在厨房的下水道里，还可以除臭、清洁和消毒，是一种好东西，也是一种万能的东西哦。但是它还有一个非常神奇的作用，就是用来保存西红柿，很多人都不知道吧。首先我们要准备一个容器，最好是小纸箱之类的，往纸箱里面垫上2张餐巾纸，然后将需要保存的西红柿一个一个放进纸箱里面去。西红柿和西红柿之间最好不要挨着，要有一定的空隙。如果挨得比较近的话，我们可以用纸巾给它隔离开。接下来呢，我们再往西红柿里面撒上一层薄薄的小苏打。小苏打的作用可以有效的吸附纸箱内壁的湿气，能够保持西红柿的干燥，同时还能够有效抑制细菌的生长，
这个方法也是最简单而且最古老的方法。以前奶奶就喜欢用这种方法来保存西红柿，因为老家离集市比较远，每一次她购买西红柿都是10斤8斤的购买，这样保存出来的西红柿一个都不会浪费。第3个方法同样需要用一个纸箱。首先呢，要把西红柿用干净的清水将它清洗。先把西红柿全部统一放进一个干净的盆里，这里需要提醒一下，这个盆一定要保持是无油的。然后呢，加入2大勺的食用盐，再加入适量的清水，然后用手这样搓洗。食盐能起到非常好的消毒和杀菌的作用，还可以有效的洗掉西红柿表面的农药残留和细菌。清洗完一遍之后，再换干净的清水再清洗一遍，接着用餐巾纸把每一个西红柿表面的水迹擦干净，保持西红柿表面是干燥的，这样西红柿才不轻易坏掉。擦干之后，我们就可以进行下一个步骤，拿干净的纸巾把需要储存的西红柿一个一个给它包裹起来。包好之后呢，一个一个放进纸箱里面，这样能够有效的延长西红柿的保质期。接着再准备一张纸巾，往纸巾的中间加入1大把的茶叶，再用纸巾将茶叶给它包裹起来，放在纸箱里面。把茶叶放进去，能够有效的吸除纸箱内壁的湿气，起到一个保鲜的作用。然后再把纸箱给它密封起来，放在通风干燥的地方保存即可。这种方法可以减少西红柿与空气的接触，还可以防止氧化和变质。以上的西红柿保存法您学会了吗？西红柿是我们厨房里的常驻嘉宾，很多人都喜欢用它做凉拌菜、做汤、炒鸡蛋。但是你知道吗？吃西红柿也是有死对头的。有些食物它是不能够和西红柿凑在一起吃，否则影响营养吸收，重则会导致肠胃不舒服。第一个就是黄瓜。你以为黄瓜和西红柿是绝配吗？其实是错的。黄瓜和西红柿如果搭配在一起吃，看着是非常清爽，但是它的营养吸收会大打折扣。黄瓜里面含有一种叫做抗坏血酸氧化酶的物质，它会分解西红柿里面的维生素 C， 这不是开玩笑，是真实存在的酶反应。第二种就是虾仁，很多人都喜欢吃番茄炒虾仁饭，色香味俱全，这个是事实，但这个搭配是有化学隐患的。西红柿含有果酸，虾仁含有五价醌，果酸遇到五价醌，在胃酸作用下可能会氧化成3价醌，也就是一种砒霜。当然这个转化在人体内的几率是很低的，但如果是肠胃敏感的人或者孩子、孕妇，还是别去挑战这个概率游戏吧。如果你家也经常吃西红柿，记得别搭配黄瓜或者是虾仁啦，也不宜空腹食用，不宜和牛奶一同吃。学会了搭配，才是对身体最起码的尊重哦。好啦，今天的视频分享就到这里啦。喜欢我的视频，记得点赞、关注、加分享，感谢您的支持。我们下期再见。